好，前面说明了这个游戏音乐的这个重要的一些功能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实际为我们这个示范做的这个游戏制作一个音乐看看哦。那稍微跟大家说明一下怎么样来制作这个，我就自己实际已经快要完成，应该来讲已经完成了哦。这些互动的这些内容的部分，那怎么样把声音配乐的部分把它放进去，创作它，然后把它放进去哦。那我们这边需要使用的哦，我这次我们配乐的部分使用第一个是 ChatGPT 哦，第二个是 Suno 哦，这个是音乐创作一个非常重要的 AI 的平台 Suno 平台。另外就是音效的部分哦，是用可伶哦，这个算是影片生成比较强大的这个平台哦，不过它可以单独生成音效，我觉得也不错。那最后一个是这个剪接音效音轨的部分哦，这个是线上直接剪接，也就是说我们音乐生成出来之后，我们可以进行一些长短的这个把不要的地方可以去除掉，所以需要一个线上的这个 Audio Cutter 这个就是线上的剪接的音轨的部分的一个平台哦，那这个就是完全是线上的哦，不用任何的安装，也不用任何费用哦。这些功能上面除了可伶Suno 的话每天的有点数可以生成哦，那所以比较没感觉，它就是创作上面如果不是大量的话，基本上是没有太多的差别。那可伶的话是每个月给点数哦，每个月给6000点的样子哦，所以可以根据这6000点来生成。不过生成音效的话，因为它用的点数非常低哦，了不起就是1点2点而已，所以算是很方便的哦。这个是跟大家稍微说明一下。那首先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必须在我们这游戏的这个画面执行之后呢，各位可以先执行之后把它执行起来。执行之后呢，在这地方你可以玩到中间的一个过程啊，然后呢，你可以把它截图下来我们按 Shift 加 Windows 键加 S 键，把这个画面截下来。把它截下来之后呢，这个部分我们就到 ChatGPT 里面直接按下新增一个对话目前新的状态下，然后呢，在这里把你的刚刚截下来这张图案把它贴进去我们就根据我们实际的音乐的图像来请 ChatGPT 帮我们生成提示词，同时它帮我们稍微决定一下建议的配乐。所以我写的这句话就是根据此游戏画面分别给我主题曲、背景音乐，也就是我请他给我主题曲还有背景音乐建议的风格、配乐的风格，然后写出3组不同乐器表现的中音对照提示词同时请他写出对照提示词。那这边的话其实是可以不同表现的，比如说你如果要设定平台的话，就 Suno 的你可以加上平台上面限定那这边的话，其实就看你要不要有人声的要不要有人的声音一般来讲，主题曲是不要有人主题曲可以有人的声音，但背景音乐就是如果是背景的配乐的话是不太需要人声的就是纯粹乐器这边你可以增加纯乐器。那这个是有人声这样，有歌声有歌声这样子然后呢，你就可以根据这一段的部分把它复制下来那这边就把它再贴到这个 ChatGPT 里面。不过记得贴进去，是因为我们在 PowerPoint 里面所以每次这个都需要转换一下我都是贴到这个翻译里面，然后把它再贴回到这里面，不然它会形成一个像图档的东西这边就比较不建议大家台湾这边设定台湾说这个是声音的。好，所以我也有一张图像这是游戏的画面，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写的提示词，然后就这样送出去然后它就会开始分析图像，然后帮你去写出你想要的东西。它会写的蛮详细的各位可以自己看一下就根据你自己的创作。所以他就分析了之后，他就说这个游戏森林有奇幻森林、全向卷轴、夜晚冒险，有精灵的遗迹的气氛，色带有神秘感
有轻冒险感、空灵这些东西，然后它会帮你分成人声的主题曲、背影片建议不同的3组编制这样子。所以第一个就是森林中的小小冒险者可爱的、神秘的有一点这种感觉。那音乐风格是这样，甚至它连 BPM 都帮你做BPM 指的是音乐的节奏的快慢，它这边设定的是88到110，这也算是蛮快的其实。那建议的人声是女生偏空灵耶，或者是少年的感觉，各位可以试试看。那这边他就写了中文的一位小你可以根据这个这是主题曲的部分参考描述这边。然后呢，这个是背景音乐纯乐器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好，那苏农提示词里面它是完整的这边呈现这边是苏农的提示词适合主题曲。它这边也没有写到有你空灵女生这边。好，然后呢，配器的重点这些东西，那你也可以直接用英文其实如果你希望你唱出来的苏农这地方比较特别，跟大家说明一下，就如果你希望它唱出来是英文，请各位就用英文的提示词。如果你希望它唱出来是中文，那请你用中文的提示词。在苏农里面写提示词，你叫它唱英文是没用的，它是根据你写的文字是中文，是那个语言，它会用那个语言的声音去唱，那个语言去唱歌所以不太一样。那这个提示词背景音乐的话就是所以它有分为1、2、3组所以各位可以选择自己的比如说像第3组这个神秘，就会觉得这个蛮不错偏向高级感所以我们等一下可以用这个看看。那如果没有人声的话，就没有太大的差别，你可以用英文生成出来的效果还是比较好的所以这个还是建议大家可以思考一下。那主题曲的部分我就选择第1组的我们就使用英文好了这一组我们用英文。好，然后选好之后呢，我们叫 Suno 去那Suno在这边登录需要 login， 如果你从来没有 login 过的话，这边我们选择用 Google 的这个账号，那我是已经有登录过了好，然后呢，这边其实就已经有我设定的东西。那它做法是这样就是说 Create 这边如果是首页的话，这边是看得到提示词的地方也是可以不过下面这边是人家上传创作好上传的别人做的曲子。那我们通常自己要创作自己的曲子之后，我们会在 Create 这地方按下去。那 Create 按下去之后，这边会分成这边这一块呢是我们之前创作的东西。那真正创作输入提示词是在这一块那这边有2个模式，一个叫 Simple 就是最简易的模式，另外是 Advanced 是比较进阶的模式这边我们用简易的模式就好比较简单。然后呢，这边有个 Sound Description 就是我们的提示词的描述，在这边我们就贴上我们的文字，这样就可以了其他的不用。那因为我们有人声，所以这边的 Instrument 这地方是不能打勾的这边如果打勾的话就没有人声那不打勾的状态下就会有人声。那这边的其实可以输入歌词的如果你有自己特定的歌词也是可以。那下面是有一些风格啦，不过因为我们提示词已经写了所以我们这边就不管。然后输入好贴上之后，这边就可以直接 create 就把它创作起来。那它就会开始创作那目前所使用的模型是 4.5 这边。那上面其他的都需要费用就是要钱的所以也没办法使用就是这样。那这边就会生成出来，然后它会生成4首歌这很特别。什么意思呢？就是上面2个的这一首曲子，这个东西是可以下载的。下面这个是它用 5.5 这个模型，比较新的模型5.5 这个 Pro 的这个模型帮你生成出来那只是它这个让你生成出来是让你就是一小段而已，让你听个感觉而已没有办法下载就是这样。如果你要完整的话，那你就要按下旁边这个 Upgrade 就要付钱的意思所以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那它生成的时候也蛮快的啦，一下子就完成我们等它一下也就是说
这个方式就可以直接透过 ChatGPT 写出来的东西就直接放进去，来作为提示词那去创作。当然你也可以完全自己写下面这边就是各个不同的那个风格啦，就音乐的风格，好像 rap rock 这个 rap 饶舌加上摇滚我不知道什么样子就是这边会有一些不同的效果。那这边它是根据你的提示词会跳出不同的建议，就这样所以它的这个效果还蛮不错。还有 clean voice 就是很干净的人声唱歌之类的嘛，不晓得这样好。那创作出来之后，这边就现在还没有它会一直转，有了这个播放键之后，其实你就可以播放那播放的时候会从下面这边会有音轨。那它这边还在转的意思是说，它虽然让你播放，但是它后面还没有生成完成一般来说，以这个模型现在开放，大家可以创作、可以下载的这个模型 4.5 的这个模型，它生成最长的长度大概到6分钟吧，我记得好像是到6分钟，所以算是蛮长的就是说中间可能不太需要一直重复早期的游戏因为那个硬体的关系，所以它音乐没办法放很长，所以都是做这种循环的。那现在其实应该都可以完整的放上去我们稍微播放一下我看一下下面就开始就有人声出来Moon thread on the moss, old stones in the fog. Your name in my hands, like a spark I can hold. 好然后第二首你可以听听看好，乐器不太一样这边。Moon thread on the moss, old stones in the fog. Your name in my hands, like a spark I can hold. The trees bend low, they know our path, past broken crowns and silver eyes. 好那如果这两个音乐你就听起来不满意，你就是回去找就是像这个是我个人是觉得它太成熟了就是会有一些就是那你可以设置第二段的看看，然后一样再把它复制起来。跳跃感比较没有，是不是一样要转换一下？不用吧？这样，然后再按下去，就这样。那这边要注意的是比如它生成完，像这个是5分04秒这边，然后呢，你生成完成之后，像这上面还没有完成其实它还在转。那各位可以看一下旁边，如果要下载的话在旁边这边有3个点点，按下去，这边可以 download 这是 MP3 这样那它会出现这个界面。那各位不要管这个 upgrade， 按下面这个 download anyway download anyway 就不管怎样都要下载就对了这个是不用钱所以好了之后我们就把它放到音乐的地方里面然后另外一首也一样都可以把它下载下来。我刚刚是下载过。这好像不一样。这个时候一样。然后完成之后，这边也是一样，它会生成4首一样会让你可以用。那另外就是背景音乐的部分这边我们生成一个背景音乐的。
保存。好，用一样的哦，然后我们直接按下这个哦，就是不要有人声的哦，那你可以再按一次哦，就这样子的话就会同样的。那我们一样播看哦，这个前面的哦，这个声音就比较快速一点哦，就是感觉上面比较适合我们的这个，比较适合我们这个游戏。那如果还没有生成完成的话，这边 download 是没办法 download 的，记得。那如果你决定要用它，你要等它 download 完，等它生成完成。这个比较适合我。把它 download 下来。这个也不错哦，这边就可以一直生成了。不过它一天都有点数的限制哦，所以你没办法没办法下载很多了。好，那我们下载好之后呢，基本上这个部分就我们现在是放在音乐里面哦，会有2首，一首是有人声的，哦，就是这一首是有人声的。哦，这首是有人声的，那另外一首是没有人声，哦，就是这个。好，那这2首音乐之后，如果你需要剪接它的话，你其实可以用这个平台哦去剪接。那它剪接方法很简单哦，这边稍微跟大家说明一下哦。我只要把它丢到，比如说我这首曲子，我把它丢进来，它就会读进来。各位看到它就有音轨哦。那你可以需要的部分，比如说我嫌它前面前奏有点太长哦。比如说我前面我就从这一段开始。哦，假设我只要这一段这样子就好，哦，就它可以重复循环，然后就是稍微听一下，然后呢，因为前面这边就很明显就就是它的那个会有个很明显的那个哦。好，然后好了之后我就把它 save 起来哦 ，save 它哦，那这边就会出现哦，就 save 它。那这样我就可以根据这个比较简短的版本来做哦。那这个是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就是我们现在下载之后把它裁剪起来之后的效果。那大家可以稍微生成看看哦，根据你自己的游戏画面去生成看看。